好，科技新未来，手机荧幕能够折来折去，可能在不久将来我们会看得到了。就是韩国大厂 LG， 它看准了软荧幕的技术，年底预计要推出第一支的软荧幕的手机。对手苹果也有金鸡母 iWatch， 只是还没有亮相，就被美国券商看衰。那么认为使用习惯和价钱没有办法拉拢消费者的心。哇哦！你没看错，萤幕居然可以像书本一样折来折去。再大的平板手机，只要折起来，通通都能塞进口袋里。韩国大厂 LG 公布最新的软萤幕技术，还宣布第一支软萤幕手机今年底就会量产开卖。LG 抢攻市场来势汹汹，因为对手苹果也传出要推新武器 iWatch。只不过 iWatch 还没亮相，美国券商就看衰，认为智慧手表的触控萤幕太小，难用手指操控，加上 iWatch 可能得搭配 iPhone 使用，以目前 iPhone 2.5 亿用户来看，普及率可能只有 5%。 有手表已经一两百年了，在一两百年的一个习惯，有一个新的产品要来取代它，这我想一开始它的渗透力应该不会很大。由于以往苹果商品价钱都不会太亲民，外媒预估 iWatch 平均售价在175美元，相当于台币5000元。从苹果它所输出的任何的一个商品价格都蛮高的，那对目前来讲，一个电子表现台币100块到一个 iWatch 可能要几万块，那这个中间的一个替代性没有那么快。穿戴科技越来越夯，不过新产品要怎么虏获消费者的心，价格定位和使用习惯恐怕对科技厂来说还是有很大挑战。本台新闻综合报道。